太离谱了！吉娜今天又被邻居抓壮丁了。怀孕7个多月的她，经常被村子里的人喊去干活，今天又被人喊来地里帮忙除草，把吉娜整无语了。这老好人从来不会拒绝别人，只要有人喊他帮忙，他都会答应。目前肚子也逐渐带了起来，可是吉娜每天都要背柴干活带孩子，偶尔还要被邻居喊去帮忙。今天不仅有曼吉塔，还有其他几个闺蜜。吉娜现在干活有些吃力，弯着身子让她难受至极，一直在不停地歇息，给她累得气喘吁吁。这里的人们朴实善良，哪一家需要帮忙干活，便会邀请上大家一起。可是吉娜现在是特殊时期，其实也不应该喊她帮忙，因为肚子越来越大，这样一直弯着身子确实不合时宜。几个女人开始七手八脚干活，今天不仅有女人，还有曼吉塔的老公，2口子都来了。其实这一点地并没有那么多的草，但是还是要请那么多人。吉娜干到一半也属实受不了了，加上她感冒咳嗽不止，这也让她更加的难受。干完这一块地，他们便赶回去吃饭，因为吃完饭还要继续干。回到家里，闺蜜煮了7、8斤面条来招待，这满满一锅的咖喱炒面看起来非常的有食欲。大家干了一下午的活，早已累得前胸贴后背了。今天阿迪的妈妈也来到这里，吉娜是越看她越生气，因为前段时间乔森买了几十斤牛肉让阿迪帮忙送回家，阿迪则是自作主张把牛肉送了妈妈，这让吉娜心里一直不舒服。吃饭的时候也是离她老远，一路上也并没有和她搭话。吉娜是一个敢爱敢恨的性格，只要是自己不舒服了，她也表现出自己的脾气。面条做好后，大家开始狼吞虎咽了起来。干了那么多的农活，肚子早已空空如也。吃完饭后，吉娜他们又火速来到了地里。吉娜只想赶紧干完回家躺着。今天下午还有这一大块地，把吉娜的脑壳直接整得宕机了。她直直地站着，看着这么多的活，她已经开始哭笑不得了，内心已然是快崩溃了。吃一盘面条就要出那么大的力气，实在是划不来。他们干活非常的忙，锄头太短让吉娜更加的费力。眼见天也快黑了，大家也开始加快了速度。吉娜一边干活一边咳嗽不止，但还是依然在坚持。她也想着以后自己也需要帮忙，所以只能强忍着不舒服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明天吉娜又会做什么样的美食呢？我们明天不见不散。